A 点跟 B 点，题目我告诉你 A 点坐标是14，B 点坐标是3-2。好，我们把相对应的图形画出来就好。然后告诉你，这个弦 AB 这个弦跟这个圆心的距离，这段距离是根号10。然后你只有给你这样条件哦，问你方程式等于多少？方程式等于多少？把题目解释清楚，你要来解就很快啊！注意看哦，这是圆心 O 点，这是圆上的2个点。我把 OA 连接起来，我把 OB 连接起来，请问你这2段的长度会等于多少？相等，没错，它会相等，然后它又等于谁？半径。OK， 所以有半径。所以我们之前有算过，就是说一个圆心不知道，但是2个点知道。我还要知道半径，我才能够去解圆方，是吧？所以在这边，通过这2个点，那这2个点又会相等啊，这2个距离 OA 跟 OB 的距离会相等。那我少掉一个东西，我如果圆心找出来的时候，我还要半径，因为写一个圆方是一样圆心跟半径，所以我们从现有里面我去找出圆心跟半径。我知道这一段是根号10，那这个 OA 跟 OB 又相等，所以这是一个等腰的三角形。所以这个垂直线画下来之后，请问你？这一段的长度跟这一段长度怎么样？相等。那这个点假设是 M 的话，这个点的坐标应该是 AB 这2点的中点。好，所以 M 等于多少？中点是2个坐标相加除以2，3加1 4除以2，4加负2，2除以2，1。所以中点坐标是21。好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形哦。OB 是不是代表半径啊？这个地方根号10，那 MB 可不可以算？可以。好 ，MB 长度等于多少？2点的距离公式 ，x 坐标相减3减2 1的平方，加上 y 坐标相减负2减1负3的平方，等于根号几？等于根号10。OM 根号10，MB 也根号10，所以你的 r 平方。这是一个直角三角形嘛，所以2股的平方是等于斜边平方，所以 r 的平方等于 OM 平方加上 MB 平方 ，OM 的平方加上 MB 的平方，所以等于多少？所以等于20。好，根号10平方就根号10平方等于20，所以 r 平方等于20，半径有了，少什么？圆心。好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因为 OA 等于 OB。等于半径 r， 那因为距离的话有盖根号，所以我们把它平方、平方、平方，这都会相等。好，那圆心不知道，所以我假设圆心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我要找圆心了。假设圆心坐标，我们把它叫做 HK。接下来开始运算哦。我要利用 OA 平方等于 OB 平方会等于 r 平方来找出 HK。好 ，OA 的平方。O 点到 A 点 ，HK 跟14的距离 ，H 减1的平方加上 K 减4的平方会等于 R 的平方 ，R 平方多少？20，对吧？我们刚算出来是20。好，这里整理一下，我可以知道 H 平方加 K 平方减2H 减8K 等于多少？这1加4的平方，16加1 17，下过去20减17。3把它当做第一次。好，第二个 OB 的平方 ，OB 哈 ，H 减 B 的话 ，H 减3的平方加上 K 减负2，K 加2的平方会等于 R 平方，一样展开 ，H 平方加 K 平方减 6H 加上 4K 会等于3平方9，9加4 13，一项过去剩下7，把它当做第几次？第二次2个相减，第一次减第二次，1减2 ，H 平方加掉 K 平方加掉，负2H 减负6H， 负6负2加4H，K 的话负8K 减4K， 负12K， 就等于3减7，3减7多少？负4。好，那我们把它约一下，变成 H 减3K 等于负1，所以我令 H 等于3K 减1，好，把它带
去。为什么要带回去？因为这里导出来 h 跟 k 的关系，还是没有办法找 hk， 对不对？我把它带回去第4好了。因为当我把 h 用3k 解力带回去的时候，这里是不是只剩下 k 的未知数而已？就可以找出 k 的值。好，带回去 h 平方3k 解力的平方加上 k 平方减掉2h，h 现在是3k 解力，再减掉8k， 会等于3，把3移项过来，减3。好，我们就这样的方式来处理哈。好，接下来怎么办呢？先移过来，快点。来，展开 9k 平方减 6k 加1，加 k 平方减 6k 再加2，减 8k 减3等于，我就先把它展开，不心算哈。展开 3k 减平方 9k 平方减 6k 加1，这个展开加 k 平方减 6k 加2，减 8k 减3，所以合并一下，10个 k 平方负 6k 负 6k 负 8k 负的几 k 20k 1、2，刚等于多少？0，所以最后得到 k 平方减2等于0。等等啊 ，k 平方减2 k 等于，我用10月份 ，k 平方减2 k 等于0，所以会有几个 k？ 2个 k， 这里要怎么写 ？k 乘以 k 减2等于0，所以 k 等于0，或者是 k 等于多少？2。好 ，k 等于0的话 ，h 等于多少？在这里 ，h 等于3k 减1，所以负1一个 ，h 呢？好，所以圆心有没有了？半径有没有了？有，方程式。我找到答案哦。几个答案？2个，注意哦。我们昨天的考试有同学给你圆心，给你半径，还不会写方程式哈。h 是负1 0，所以 x 减负1 s 加1的平方加上 y 减 k y 的平方会等于 r 平方20。一个，第二个答案 h 是5 k 是2，所以是 x 减5的平方加上 y 减2的平方等于多少？等于多少？20。几个答案？2个哈。好，你把它补充一下哈。这个地方讲到线性距的哈，那个观念哈，可能等一下指导上行那个观念你可能要把它理解一下，否则你可能就没有办法找出半径。好，那是比较重要的部分哈，你把它抄一下。